晴空万里。这里是开元港，太阳很大，很多人等着要回家。这个是开元港的候船室，然后是海巡署，天气很美，太阳很大。哦，要回家的人赶快来排队，往恒春，往台东。往你要去的地方看，到处都是人。对啊，好多人。真的好热。哎，有一艘船要进来哦。有一艘船进来了哦。有没有看到远处有一处船？船来了，船来了！上车的旅客，请赶快拿出你的船票来，我们要离开了。大船要进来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太阳真的好热，你看我晒得多黑。飞机也来了哦，船跟飞机一起来哦，船跟飞机一起来，看谁先到。耶，船跟飞机一起来，来，船跟飞机一起来，耶！果然是飞机赢了，耶！紧接着船来了，耶！飞机跟船一起来哦，耶！飞机跟船一起来，好棒哦！这是好棒哦，耶！要回去的旅客加油，期待你们再来咯，拜拜！拜拜喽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台湾见！谢谢，拜拜，友谊。